朋友们好，我眼前呢是两块画面石啊，根据我对这个石头的这个画面的观赏情况，跟大家讲一讲这两块石头啊。这两块石头，第一块呢是来自黄河啊，兰州的黄河石，这一块呢是来自金沙江的这个画面石，一块一块讲，我先讲第一块，把这块先往边儿来放啊，先讲这一块。这一块石头呢，我看它像什么呢？像一个人物的一个，像一个人物啊，蹲在这里。这个就感觉这种沧桑古朴的感觉啊，感觉就像谁呢？像那个刘文熙啊，大画家刘文熙画的这个西部老人的这种感觉。根据我的这个观赏的方法啊，观赏的这个击鼓和大家聊聊，这是一个老人啊，一个老头，就是这个就坐在这里啊。什么叫就坐呢？就是过去的那些老人呀，他就是那个，这个膝盖盖啊，这个腿呀窝回去，这穿的是膝，屁股呢就在这个跟这个脚后跟蹲着啊，这就叫就坐在这里啊。这是人物的一个侧面。啊，你看了，这是人物的这个头上感觉还这个白色的，像是那个陕北人啊，经常包那个白毛巾啊，头上包白毛巾啊，看到这黑色的，像是头发，他那个毛巾啊，就是他不是包的，就是整缠着这个脑袋呀、啊，缠一圈的这种感觉。你看这面白的，这面白，就那种感觉啊。第二点呢，你看这个，这是眼睛，这是人物的眼睛，他的侧脸嘛，白色的是鼻子，黑色的是这个三样胡子啊，这是个三样胡。啊，整个这个脖子这么下的曲线就坐在这里，这个膝盖盖啊，小腿，包括膝啊，过去穿那个老布鞋，老布鞋的白底儿，你看这个白底儿布鞋啊，这个腿这么这腿这线和屁股就能挨着坐在这里，这是人物的后背啊，就这么一个观察的这个情况啊，朋友们觉得像还是不像？那么我现在给咱们说第二块啊，开始欣赏第二块。第二块石头呢，我们看这个图案呢，也是个人物啊。你看这个石头啊，它一层一层的这个层粒之间啊，颜色这个就是亿万年这个沉积岩啊这种，然后经过河槽搬运打磨形成的这个天然图案。主要看图案，也看这个黑色部分里面隐藏的这个白色部分。当然了，黑色部分也可以看其他图案，那我就是次要的。咱们就看这个一直看一个人物。看人物的话，你看这个人啊，五官很清晰啊，两个眼睛，左右两个眼睛，鼻子、嘴巴，上面戴个帽子啊，戴个这个白帽子，过去戴那个啊，帽子比较高啊，是那种可以想象它是那种编织的。毛线编织的帽子呀，或者是过去那种什么帽子啊？这个人，你看这是脖子上白白的，也可以说风际线，也可以说是那个穿的那个高领白毛衣啊。整个这个身体，如果说了刚才看一个老头，这个看一个老太太也可以，但是说我们，欣赏嘛，总是以美为好，就所以说把它想象成一个小姑娘还是好一点啊。身体这个下面部分大大，整体这个比例是协调的啊。上面头小点，身体大一点。当然了，这个也可以看成什么情况啊？看成我们说的那个堆雪人啊，我们这个冬天下雪以后堆的那个雪人啊，把好眼睛鼻子弄起来，再扣个帽子，也挺像的。反正说这个奇石这东西啊，它不一定的一直在转移，它就是天然形成的。奇石的这种画面，它讲究的是神似，就是神用到了啊，神似。这个，它和那个，就是那个雕刻呀，什么情况的，正规这个雕塑是不一样，那个是有比例的，还必须有规规整整，什么圈少一个就不对了。这些东西，天然艺术它就是这样子的啊。所以这两块，我再往这放一下啊，这一对两块石头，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此啊。大家觉得说我说的有没有几分道理啊？或者说，希望大家提出自己的这个指导意见。好嘞，今天就聊到此啊。一个奇石爱好者，喜欢玩石料石的朋友们，
咱们可以经常在一块交流啊，欢迎朋友们，知道，拜拜。